写完了吗？嗯，快点啊，棚里等着你出相呢。好的，好的，马上就过去。我先去了啊。喂，对，我是张曼。丽亚。哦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吗？好的，这样吧，我出完相过去找你。好。再见。不好意思啊，让你久等了吧。没关系，谁不知道我们的主持人是大忙人呢？想喝点什么呢？来杯咖啡吧。服务员。有什么需要吗？蓝山咖啡，谢谢。好的，请稍等。瞧瞧我们小曼，真是越看越迷人了。我哪赶得上你有魅力啊！我要是有魅力，那我当初怎么就没有得第一呢？那还不是因为那些评委看走眼了？难道说，费天龙也看走眼了？我真是羡慕你呀，事业有成，爱情幸福美满。你是怎么跟他好上的？这个问题你得去问费天龙。我知道是他一直在追你嘛。不过费天龙确实是很优秀，像他这么优秀的男人，我这一辈子还只见过这么一个。有钱又有地位，人长得又帅，关键是又懂得怎么体贴女人。啊，哪个女人嫁给他都会很幸福。瞧你，都快把他说到天上去了。丽亚，你今天约我出来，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难道没什么事儿，就不能约你出来坐一坐吗？看我搭一下，谢谢。请慢用。对了，丽亚，我听说你现在也在从事影视行业。没错，我办了一家影视制作公司。哦，都拍些什么呢？什么挣钱，我就拍什么。如今这个社会啊，没有钱，你说这个日子该怎么过？是吧？是呀，现在这个社会没有钱确实不行，但如果为了挣钱去做那些不正当的事儿，是万万不行的。什么是正当，什么是不正当？在我看来，只要是这个社会需要，那就是正当的。你的这种想法，我可不敢苟同。如果某一种需要是社会道德不允许，或者是法律禁止的，我想，就算能够赚到再多的钱，良心上也会受到谴责的，你说是吗？小曼，你做事情怎么跟以前一样，还是那么认真呢？说实在的，这一点我很佩服你。不过有些事情可不能够太认真了，不然容易得罪朋友。有时候呢，自己也容易惹上麻烦。
我不明白你的意思。既然话说到这个份上，我就没必要再跟你兜圈子了。我听说你偷拍了我和我们公司的一些资料，能不能看在我们过去的交情上，把那些东西给我？我这里呢，有一块上等的翡翠玉佩，我知道你不缺它，但是这代表我小小的一点心意，我希望你能收下。丽亚，你说的没错，我确实是不缺这些东西，所以你还是收回去吧。小曼，丽亚，不是我不给你面子，我相信邹小娜的事情你早就听说过了吧？小娜以前是一个什么样的女孩，我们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。现在她被人逼疯了，而且她妹妹又遭到绑架，生死未卜。我们曾经都是好朋友，我不可能袖手旁观不帮她。可如果说绑架者不交出邹小娜的妹妹，那你打算怎么办？那我就把这些资料交给警方来处理了。那你岂不是把妹妹我给害惨了吗？莉亚，如果我们还是朋友的话，希望你听我一句，挣钱一定要走正道，千万不要去赚那些伤天害理的黑心钱。我还是那句话，小曼，你这样认真下去，对大家都没有好处，不仅会得罪了朋友，自己还会惹上麻烦，而且对你未来的夫婿费天龙也没有任何的好处。你自己想一想。什么意思？费天龙是个有身份有地位的人，你难道就不怕他遭到报复吗？再说了，你们马上就要结婚了，多么幸福啊。如果说这个节骨眼上，新郎官要出点什么意外，你想一想后果。雷猛这伙人可都是心狠手辣，他们是什么都干得出来的。哎呀，当年吴三桂冲天一怒，不负红颜负汉卿，带清兵入关，付出的结果呢，是满门抄斩呐。魏老弟啊，女人呐，你只能把她当成是自己的衣服，绝不能把她当成是自己的生命。
巨老循循善诱，一世明鉴，各中之意我自然明白。但是，我还是那句话，事情归事情，感情归感情，命我得保，人我也得要。大愿如此吧。请巨老放心，张曼的事情我自有安排。费天龙是有身份、有地位的人，你难道不怕他遭到报复？喂，天龙，你没事吧？还好。不过，我收到一件可怕的东西。什么可怕的东西？你过来就知道了。好，我马上就过去。什么？什么？叶欣。我恐怕不能帮你这个忙了，对不起。天龙，对不起，我给你惹麻烦了。只要你没事就好。天龙，你不要离开我，永远都不要离开我，好吗？小傻瓜，我怎么会离开你呢？你抢了陈彦兴的女人，他恐怕不会轻易放过你的。无论如何，张曼我是娶定了。要是他用枪阻止你呢？
那就要看谁掏枪的速度更快了。有气魄，是个男人。来了，他来了。哎，你发什么愣啊？快吃啊！你怎么了今天？啊？张曼要结婚了，你说我能不担心吗？张曼要结婚了？你听谁说的？是张曼亲口告诉我的，还得有假。哎，陈彦新知道这事儿吗？我没敢告诉他。是啊，燕心要知道这事儿，肯定会难受的。来，喝汤。哎，你说啊，这张曼她怎么偏偏就要嫁给那个费天龙呢？哎，你们查了这么久，这兴隆公司和费天龙到底有没有关系啊？怎么没关系啊？那兴隆公司的总经理高晓东和费天龙来往密切。这也不能证明费天龙有问题啊。这不是在跟你分析吗？还是那句话，在没有得到充分的证据之前，不能妄下结论嘛。说实在的，我呀，就是可惜了燕心和小曼。哎，你说，他们俩在一块儿，那多好啊。所以呢，你就巴不得费天龙有点问题，而让张曼跟他分手，对不对？万平，我很理解你的心情。但是，作为警察，在办案的时候，如果戴着有色眼镜去看人，那会有失公正的。我知道，这些道理还用你教我吗？哎，什么？哟，是队长啊！来，请进。麻烦了。好，燕心啊，来，进来。哎，吃了没？没有，有什么吃的？有。怎么样？喝两杯啤酒。来，范平啊，炒两个菜。哎，真的。来了。怎么，心情不好？啊？看来这气还不小呢。到底为什么？哎，说话呀！你说这女人怎么说变就变？你是说张曼？他怎么了？局总，五号和八号下。
留张条，招呼都没打。那会是什么原因呢？不知道，一定是有人对他说了些什么。会不会是费天龙？来，喝酒。嗯，费天龙啊。啊，哎，吃菜。啊。干嘛呀？有事瞒着我？说。有什么事能瞒着你？来，喝酒来。不喝。我管不着你，范冰，你说。文恒，这个事儿燕心迟早会知道，我看告诉他吧。嗯，燕心，张曼他说要结婚那你们就多费心了，剪接完了，你们拿给主任先去看一下，好吗？好了好了，你就安心的做你的新娘吧，这的事儿交给我了。好，谢谢你们啊。走，去吧去吧。拜拜啊。拜拜。拜拜。去夏威夷度蜜月，真幸福啊！光羡慕有什么用啊？挣钱吧。陈队长，张曼在吗？她刚走了呀。去哪儿了？夏威夷度蜜月去了呀。哎，陈队长。费总，陈妍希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
你为什么不辞而别？救小杰的事是我们两个人计划的，你不能说不干就不干啊。对不起，这次我不能帮你了。今后如果你需要我协助你破案，我会全力配合的。今后？你开什么玩笑啊！我要的是现在，你耍我呢？对不起，我这次真的不能帮你了，而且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办。什么事情比救小杰还重要啊？那是人命关天的事儿啊！你的事儿会出人命吗？还有，救小杰你不是帮我，协助公安机关办案是每个公民应尽的义务，这你不是不知道。更何况小娜还是你朋友呢。你今天气势汹汹把我拉到这儿来，就是要跟我说这些是吗？对。我当然知道我自己的义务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私事，我也不例外。而且这件事对我来说特别重要，如果不是因为……你不就是想结婚吗？着什么急啊？等把小杰的事儿给办完了再结婚不行啊？等不及了。再说了，你那个结婚的对象费天龙在我这儿政审还没过呢，我绝不允许你草率决定和他结婚。我跟谁结婚，什么时候结婚，这是我自己的事儿，我能做主。你根本就没有权利干涉我。我有这个权利。你凭什么？就凭我陈彦新这么多年。这么多年我一直关心你吧。小曼，你结婚这个事儿别人说什么我不管，但是我的话你不能不听。小曼，鬼迷心窍了，别墅、钻石、车子就把你打倒了，你别让我看不起你。陈彦新，你看得起也好，看不起也好，我现在正式通知你，我和费天龙要结婚了。不行，我不同意。我认为你对这个人的背景了解的不够。我不明白你什么意思。你不用明白，到时候我会告诉你。反正我是为你好。为我好？好，你不是希望我幸福吗？我可以告诉你，我现在过得很幸福。况且你和我只是普通朋友，我不需要你那么关心我。你也不要再用这种口气来跟我说话。你要真的希望我幸福，祝福我就够了。这也不用你教我，我每天都在祝福你。但是你让我现在祝福你和费天龙的婚姻，不可能。我怕你会后悔。你现在答应我，不去夏威夷度什么蜜月，把小杰的事儿给办完，可不可以？对不起。我要说什么你才能答应留下来啊？小曼，哎，你现在跟谁学的呀？这么固执，怎么说都不听啊？小曼，我实话告诉你，我认为费天龙这个人有问题。费天龙有问题？他有什么问题啊？你给我时间，我会给你个交代。陈欣，我觉得你这就是嫉妒。嫉妒？我嫉妒他？我亏你好意思说出口。我嫉妒他什么呀？他能跟我陈欣欣相提并论吗？小曼，我知道你要的理想生活是什么样的，你想要两个人相亲相爱厮守一辈子，但这个人不可靠。我不希望你会后悔，我希望你幸福。你口口声声说希望我过得幸福，现在在我和我爱的人结婚的时候，你跑出来跟我说这个人有问题，你什么意思？难道我跟你结婚就是幸福，就是可靠，是吗？你以为你可以随心所欲地主宰别人的一切吗？你以为我还属于你吗？说得好啊，
你是不属于我，可是你心里很清楚我们是怎么分手的。你认为如果我帮了小勇，你们家就不会出这么多事儿？我跟你说了一万遍，你都不理解。我帮不了他。小勇为什么会走到今天这一步？在他还不懂事儿的时候，还不能辨别是非的时候，他看到了那些该死的黄色光碟。要不是那些光碟，他能干出这种蠢事儿来吗？ 小勇那事儿我帮不了，但我是警察。我能做的是堵住这种事情的源头，不让别人的弟弟走你弟弟同样的路。事情已经到了今天这个地步，你说这些还有意义吗？有意义，因为这个源头现在就在我们市。我发现费天龙可能是其中的一员。如果让我查清楚，他确实是的话，那他费天龙就不是小人物。 刚才对他说的那些话，应该对他有所触动。凭我对他的了解，我相信张曼可以做出正确的选择。不过你要想到，现在的张曼可不是从前那个张曼了，他和费天龙的关系感情发展到什么程度，咱们可都不知道。你要做两手准备。我明白。 小东，我敢肯定，张曼多次去找鞠飞鸿，一定跟陈彦新有直接的关系，而且他们也在开始怀疑我了，并且把这种怀疑告诉了张曼。他会想方设法的阻止我和张曼的婚事。费总，您的意思是要干掉陈彦新？ 我和陈彦新的游戏才刚刚开始，怎么能这么早就让他死呢？我要请他参加我的婚礼，我要让他亲眼看着我的儿子长大成人。如果他死了，那就太没意思了。可留着他实在太危险了。小董。 你会下军棋吗？军棋是通过周密的军事部署，保护好我方的军棋，夺取对方的军棋来取得胜利的。它的乐趣就在于，敌我双方都不在明处，你不知道哪个是地雷，哪个是炸弹，哪个是司令，哪个是工兵。 你很难判断对方有什么样的陷阱在等待着你，所以，它不仅是一场军事实力的较量，也不单是靠勇气取得胜利的。它比的是智谋，比的是准确的判断力。从现在开始，我跟陈彦新就要开始一场智慧的游戏。
快吃。嗯。票我已经订好了。票？嗯。什么票？去夏威夷的机票。这么快啊？怎么了？没什么。临走之前，我要办两件事。什么事儿啊？第一就是邹小杰的事情。我想了很久。你是一个心地善良的女孩子，如果让你放下生死未卜的邹小杰去夏威夷，那我们的蜜月旅行，你肯定会不开心，对吗？天龙，你真这么想吗？嗯。你就不怕他们报复你？爱一个人是需要考验的。你就不想考验考验我？为了你，我什么都不怕。再说，我们为什么不去寻求警方的保护呢？我想过了，这件事情事关重大，不管从哪方面考虑，我们都应该跟警方合作，救出邹小姐，抓住那些坏人。第二件事，就是你弟弟的事。保外就医，我已经办妥了，明天我就派人把他接出来。快点吃饭吧。看来啊，只能满足他的要求了。我现在担心的是，如果张曼报了警，陈彦新设下了埋伏，那我们就全完了。据我了解，张曼到目前肯定没有报警。再说，邹小杰落入警方之手，又能证明您举老什么呢？他是雷蒙绑架的。恐怕连菊飞鸿这三个字都没有听说过。菊老，您只不过是一个传说中的人，何罪之有呢？就算我们把邹小杰给放了，嗯，可是我们怎么向李老板交差呢？您放心，我会让您交差的。队长，码头上那批聚碳酸酯全部运到了兴隆公司，目前从外表上看，该公司的生产一切正常，没有发现什么可疑的情况。我到电信局也查了，高晓东的电话都是一些正常的业务来往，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看起来他们反侦查能力还挺强。提醒大家，我们在做调查的时候，不能只看表面。蚂蚁不出窝，这并不说明蚁窝里没有玄机，明白吗？明白。明白。我答应帮你。但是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保护我的安全。我早就开始保护你的安全了。我还没有说完呢。不止保护我一个人的安全，还有费天龙。如果你要是不答应的话，那我就要去夏威夷度蜜月了。我答应。好。如果我和费天龙的安全出了问题，你可要负全责。
我答应了就会做到。我已经跟他们约好了，时间就是今天下午，地点在鲨鱼洲。谢谢。还有。还有什么呀？费天龙根本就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坏。警官证吗？你不是答应过我要保护费天龙的安全吗？你是怎么保护的？嘉欣，他可是本次大赛的冠军呢，会不会有暴露镜头啊？你也怕拍暴露镜头？你该不会是让我拍三级片吧？趁着陈云欣停止检查的这个机会，你亲自押送。好的。